五月十五号起，全国进入三级警戒防疫，各行各业受到冲击。为了挺市民共度疫情难关，北市府五月二十八日推出短期纾困措施，近日在更动幅度扩大五到七月的减租、延租、延税、优息纾困措施。我们这个租金一下就先降75%的，就按照跟人流一致嘛，降75%的，然后三个月。所以五六七最后面你知道这个是且战且走的，后面三个月我们再看实际的这个人流量，你知道在我们反正都有数据嘛，在调整。所以我们纾困方案在这一段我们要开始在这段时间开始要推出一个纾困方案了。其中第一个就是公有场地的租金降 75% 的三个月，那后面就再看疫情的变化再调整。那我们很多租进去的房子，你看那个房租以前去年是降 20% 的嘛，今年就降 30% 的也按照这比例增加。那如同刚刚市长提到的，人流其实就代表了就是金流。那我们也去检视到了，就是在今年的六月和今年的一到四月，整个在捷运或者是在公车的人流的部分、运量的部分，是有大幅的衰退。那衰退大概都有达75%以上。那也因此，在这一次我们就九大纾困措施里面，我们也同步去做了一些的精进跟调整。那我们九大措施里面，我们这一次调整的主要就是有延税的部分。那延税的部分，我们这次有加入了印花税，还有延长期限。那这一次在降税的部分，我们虽然是没有做一个调整，那但是这边也是要提醒市民朋友，在降税的部分，房屋税它的使用面积，它因为境内用或者是它公告停业，它可以来申请它的房屋税率从 3% 降成 2%。 那目前税捐处都有主动来做一些的办理，那另外还有一些市民朋友会做一些申请，那但是现在申请的件数现在申请的件数大概是在800多件左右。那这边也是呼吁市民朋友们，如果你有境内用或者是有被停业的一个情况的话，在房屋税率的部分都可以来跟我们税捐处申请 3% 降到 2%。 那另外在这一次变动比较大的部分是在减租，刚刚市长有提到了，在营业的部分跟公有承租，我们是有不动产，那在做营业用的部分，我们减租是从 50% 提高到 75%。 那另外住宅的部分，我们这一次也从 20% 有提高到 30%。 那另外在延租的部分，我们这一次也增加了一些的措施，可以延长契约的期间。那还有在优息的部分，那我们也从就是直借的利率，我们也提高，从减息 50% 我们有提高到 75%。疫情期间，市府会视情况不断更新九大纾困措施，也鼓励民众采线上申请，可以到台北市政府市民服务大平台网站新冠肺炎纾困专区申请。记者温俊台北报道。